好了，兄弟们，这是老板的第二个神器啊，第二个神器。这个神器的话，打到十一段星纹石的话，它的属性啊，它的气血，它的防御是要再增加的啊，再增加的。那把武器的话，可能解锁以后暂时取不来，因为攻日期的话，好了啊，109级两件装备凑齐了，后面的就全买普通的装备。耳饰加戒指，十段星纹石，30万能买个属性差不多的。这个灵石随便买个5万块钱十段的啊，三十五万的话，我看其他装备怎么买。109级的话，特技得带个破血，项链带破血就行了。腰带的话，无级别愤怒得是一个90万到130万啊，90万到130万。这两件装备正常买无级别啊，正常买无级别的话，差不多17段的话，30万也够了。武器你有了，会有点费钱，衣服最好的衣服得70万啊。我算一下，你这号得花多少钱？这个灵石弄成品将近30万。这个灵石弄成成品的话，差不多30。你的武器180。这三个灵石35万，帽子加鞋子70万够了，衣服得70万，腰带的话得90，项链不到1万，空号的话顶多是买个7万，差不多了啊，483万啊。你这号，你已经花了180，还得再花300啊，109再花300。真的，买完这一把武器啊，你后面费钱的地方多着去呢啊！宝宝我觉得可以套啊，宝宝的话觉得可以套，宝宝可以套。像他这种后加盟的，就是人家已经团队已经成型了，他转去过去只要拿着自己套装备就行了。其实5件装备都不一定，只要有把好的武器啊就行了啊。你也要鉴定装备啊，卖陈总啊，对，趁着陈总还在玩梦幻的时候，去他妈多鉴定点军火吧啊！行了，这号下了，兄弟们啊。